去年何炅自揭糗事的视频日前再成热搜，视频中回忆起过往，何炅自揭早年在主持一档音乐节目时邀请了陈冠希作为当期嘉宾，没想到陈冠希全程都在笑，惹得何炅十分困惑，但是何老师还是保持住作为主持人的专业素养，压制了心中不解，强撑着主持完节目。录制结束之后，何老师终于忍不住了，上前对陈冠希说，我觉得就算我跟你不熟，你一直在那边笑也是不对的。他就说啊，是因为你今天全程都在管我叫陈奕迅。顿时宋丹丹等人笑得前仰后合，何老师也直呼自己太丢脸，他还再现当时的尴尬表情，乐翻众人。整个节目从头到尾何老师都叫错了名字，连黄磊老师也忍不住吐槽，你是有多爱陈奕迅，为了补救自己的错误，何老师需要用不同的语速、音量和腔调来重新配音，惹得宋丹丹巴图再次哈哈大笑。就是我脑子里面就中文的体系和英文的体系，它都是陈奕迅，你知道吗？我从